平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刘应叶牧师。4月12日，被伤口撒盐，就来祷告吧。我们今天要读的经文记载在约伯记18章。RPG 我们要祷告的经句记载在以斯帖书34章15到16节。我要亲自做我羊群的牧人，为他们寻找可安歇的地方。我至高的上主这样宣布了：失踪的我要找回，迷路的我要领回，受伤的我要包扎，生病的我要医治。但是那些肥壮的我要毁灭，因为我按公道牧养羊群。感觉到上帝的呼声，他正挪去我们生命中的羞辱，他要医治我们因为经历不公义、沮丧、羞辱、痛苦又心痛的伤害。他要为我们带来医治、突破和补偿。仰望他的就有光荣，我们的脸必不蒙羞，因为他喜爱公平，恨恶抢夺与恶行。他要凭诚实施行报偿，与他的百姓立永约，领受他平安的约。他正为我们践踏仇敌。我们今天持续来看约伯记18章，其实应该是说他的朋友啊，约伯的朋友啊，比勒达他又要发言了哈而且我们可以知道，这一次他的口气，哇，毫不保留啊，应该是说他更直接，所说的话更不体谅的，已经到了斥责。我们看一下他怎么样来说，人家说的愈讲愈气越说越气这个比勒达他说啊，约伯啊，你少说话好吗？你静下来想一想，我们才能向你说话了你以为我们像牲畜吗？我们像禽兽一样蠢吗？难道大地会因你的愤怒而荒凉吗？难道上帝要移动群山来满足你吗？邪恶人的光必然被熄灭，他的火焰不再燃烧，他帐篷的灯暗淡了，悬挂在上面的灯也要熄灭，他坚定的脚步开始摇摇晃晃，他被自己的奸计所绊跌，他自己走进网罗，他的脚被缠住了。哇，叽里呱啦他在不断的讲指责约伯的不是因为牧师其实是不忍心再读下去甚至他到19节他在本族中无子无孙他的住处没有留下一人最后他说，这就是邪恶人的结局，这就是不敬畏上帝人的下场。如果我们今天是约伯，如果我们今天是那个被不公平对待的人，但我们在世人眼中就是那个被看不起的。昨天音乐牧师有举我的老师蔡茂堂牧师，他其实家里很穷，但他的爸爸坚定他的信仰。蔡茂堂牧师他成绩一直都非常的好，所以当他在他的地方读书，台中一中读书的时候，他成绩3年几乎都非常好，可是没想到他竟然有一学期体育不及格体育不及格，他就没有办法按照那时候的规定是被保送医学院。他非常的愤怒，
亲爱的大家，你想嘛，这体育系好手好脚，怎么可能？你只要不缺席，怎么可能不及格？其实就是因为他的老师觉得，给你保送，你家也没钱读啊，还不如给别人，所以让他一科不及格。他心中只有更多的愤恨，义愤填膺，但在底层被压迫是没有办法。可是蔡茂堂牧师他非常生气，他非常非常愤怒这位上帝，他觉得上帝应该是公平公义的，怎么没有按照这个来做呢？所以其实他一直都活在那个很生气上帝的，一直都是很愤怒的。他觉得这世界上如果是这样，那我就不信你这个上帝。亲爱的大家，我们的上帝他怎么做呢？就在蔡茂堂牧师要毕业那一年，不知道什么原因，教育部开始有个规定，新的规定，就是从那一年开始不再保送。所以我们知道这位神很奇妙。你知道蔡茂堂牧师当他知道这个消息以后，他知道神是公义，他知道神知道他心中感受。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真的很多的时候我们会气到，那我们还会被人家撒盐。你看他老师会说给你也没用，你这样没钱让你读医学院。所以当我们被不公平对待，然后还被伤口撒盐的时候，就来祷告吧，神有办法的。从这个事件以后，蔡茂堂牧师开始对这位上帝有不一样的经历。他觉得这位上帝永不离开他，就像我们今天我们要连接的这首诗歌，好不好？如果我们有被伤口撒盐的时候，我们就用诗歌，用诗人的祷告来祷告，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很多时候我们可能没办法祷告出来。这首诗歌说，安静知道你是神，以马内利，你在这，一直都因你伤痕，你的爱极深，活着只因你恩典，整全全因你破碎。就算沧海桑田，主你的心不变。怎么配得你的爱？我像是尘埃，你竟然用心灌溉，永远都不想离开。对你的依赖，只想沉浸在你的同在，渗透我每个呼吸。你的灵让我苏醒，降服在你爱里。好不好？我们今天来默想，比勒达这次发言比上次的语气更不留情，不体谅的斥责，但没有收到正面的效果。比勒达的失败给我们在安慰或规劝人的时候有什么启示呢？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知道你是以马内利的主，谢谢你爱我们，你永不离开我们，即便我们离开你，你仍然渗透我们每个呼吸。你的灵让我们苏醒，醒悟过来，我们愿意降服在你的爱里，安静在你的怀里。在你怀里，我们平复我们的不平，我们的伤口被撒盐得着医治。谢谢你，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音乐牧师祝福您，我们今天在主的爱中，我们重新得力，我们与主一起出发，活出爱。我们明天见。